电影颁奖礼，你不会是演员吧？不错不错，可以哦，我们喜欢。我是策划师，帮我设计一套适合上班穿的吧。嗯，不错不错，可以哦，我们喜欢。我是一名学生，可以帮我设计一套上学穿的衣服吗？交给我吧。宋可，我看你的名字里面有一个可字，肯定喜欢可爱的衣服。哇，这套看上好可爱呀。林可家族，哦，又要到开店的时间了。小帕，你开了什么店呀？我新开了一个服装店，你看，我还设计了衣服呢。哎呀，不说了不说了，我要去开店了。你问这里是小帕服装店吗？是的，这里是服装店，有什么需要吗？我是策划师。帮我设计一套适合上班穿的吧。好，兰溪，我已经为你选好了，你快看。策划师的话就需要一些正式一点的穿搭，所以我选了黑色和红色的搭配。那我为你换上吧。戴上贝雷帽，黑色的长靴，哦，还有一个包包。不错不错，可以哦，我很喜欢。兰溪，让我为你拍张照吧。你好，我今天晚上要去参加电影颁奖礼，需要你设计一套符合我的衣服。电影颁奖礼？你不会是演员吧？好，我一定搭配出来。这一套是粉色的，很梦幻的颜色哦，戴一个王冠，然后还有一个粉色的马卡龙的包包，最后是一双粉色的鞋子。这一套也完成了。云染，让我来为你拍张照吧。请问这里是小帕服装店吗？是的，有什么需要呢？我是一名学生，可以帮我设计一套上学穿的衣服吗？交给我吧。宋可，我看你的名字里面有一个可字，肯定喜欢可爱的衣服，那我为你搭配好咯。咚咚，穿上试试看吧。粉色的蝴蝶结，然后小熊抱在手里，这里还有一个 Hello Kitty 的手机哦。哇，这套看上好可爱呀。哇，我真的很喜欢粉色呢。快点来，我帮你拍照。拜拜拜。哇，今天也是忙碌的一天呢。下班时间快到了，那我们下次再见吧。拜拜。